家门口住了几只小鸟，大家说说要怎么办？6只。我女儿已经放暑假了，所以现在每次出来都会带着她。现在来的是这个山姆超市，这一台86寸的大彩电要1300美元。我老婆又在那边挑选这个烤鸡了。新鲜出炉，刚刚出炉的是不是？新鲜出炉的。我看一下有没有大只的。刚刚烤好的，新鲜出炉的。哇，今天这个好大，4块钱，4块钱一颗。地瓜饭，早上的地瓜饭，这个买一袋5块钱的。苹果，我家的小狗也喜欢吃苹果，一袋7块钱。这种是有机的牛奶，有机的牛奶比较贵一点，要13块钱，这么一条要13块钱，三盒还是2盒装的。还要买一箱小狗的尿不湿啊。一箱差不多也要18块钱。豆油1桶35磅，38块钱，就买1桶吧。今天没买什么东西，准备回家了。回家了。今天一共花了95美元。你看看老美他是买多少？再看看这个小孩子才是霸气的步伐。我老婆跟他没得比。回家了。走，进去。小贝拉进去了，又回家了。哎呀，又累了一天，睡觉。睡一会儿。睡一会儿。地上都是鸟的大便。你看我老婆的椅子放在这边，她就住在这上面。生了好几只，生了6只。下次要去给她买一个小鸟吃的东西撒在下面。好了，贝拉，进去吧。你以后就跟这个几只小鸟一起。小鸟以后一起陪你玩了。这几只小鸟以后一起陪你玩了。给它取个名字吧。上面有5只啊。没有，它有6只，它妈妈出去了。一共6只。它妈妈出去了，等一下回来了。看看我老婆这个特色的杯子啊。看一下它这个特色的杯子。不要那么多冰。它里面没有流很多出来了。都变粉了，这么特色的杯子吗？我敬大家一杯。你可不可以把你的头发给梳一下？这个杯子，这个杯子为什么我看着就很恶心？有。这个杯子越看越恶心。我不喝，我不吃。越看越恶心。小狗，这个杯子是不是很恶心？贝拉也给你喝一下，你不能喝。